两栖登陆作战是现代化战争中重要的作战方式，登陆舰艇是实施两栖登陆作战的基石。071型综合登陆舰是人民海军重要的登陆作战利器之一，在海上作战过程中扮演着重要角色。高耸的舰体，近20000吨的排水量，071型综合登陆舰是我国自主研制的大型多功能两栖综合登陆舰。作为人民海军立体登陆作战的主力军，它的列装标志着人民海军具备强大的综合登陆作战能力。综合登陆舰顾名思义，具备登陆作战本领，而对于登陆作战来说，投送能力是第一位的。071型综合登陆舰庞大的身形意味着它有巨大的装载空间，能装下多艘野马气垫登陆艇，能够实现由舰到岸的快速登陆。甲板上残留的海水见证了平日里071型综合登陆舰和登陆艇为了提升协同效率所进行的大量训练。通过两侧的舱门，两栖战车、步兵战车、主战坦克就可以驶入雾舱。平时进行舰艇坦装进出母舰训练，难点舰艇与母舰之间的协同配合，在登陆装备故障时如何保障它能够安全地进出母舰，如何能够快速地将它泛水离舰抢滩登陆。现代战争当中的登陆作战已经不是单一的快速直接抢滩登陆，071型综合登陆舰除了要有强大的装载能力，还要具备垂直立体登陆能力。宽敞的甲板上有两个直升机起降点，直升机机库的上方是一处指挥塔台。通过优异的性能和完备的操作设施，071型综合登陆舰具备了立体突击和立体登陆能力。现代立体登陆作战重在登陆，难在协同。登陆舰、直升机、气垫艇协同作战是海上登陆作战中的主要样式。在实战化训练中，要进行气垫登陆艇进出部、直升机连贯起降训练等，从而提升立体登陆的能力。首先呢，是要加强登陆舰、气垫艇和直升机单一平台的能力素质训练。通过训练使单一平台具备协同作战的能力水平，这是实现协同作战的基础。其次，要构设协同训练的环境，让登陆舰、气垫艇、直升机经常性在一起协同训练，强化各作战平台联合作战思维，实现协同作战，增加各平台间动作的默契度和节奏感，提升各平台出动率。最后，还是要通过各种演训任务的磨练和验证，再通过训练总结经验，查找问题，改进方法，使各作战平台最终融入联合作战体系，从而减少装备反应和出动的时间。071型综合登陆舰在海上的一次实战化训练，正在进行的是野马气垫登陆艇进出部的合练。此时野马正在向071型综合登陆舰前行。进部是一个非常精细化操作的过程，母舰和登陆艇之间需要非常密切的配合。071型综合登陆舰要调整自身的航向和航速，同时气垫登陆艇也要不断地调整自身方向，来保证能够精准平稳地进入雾舱。让我们从甲板上的视角再次看向登陆艇进出雾的过程。为了保证进雾的平稳和精准，它的速度是比较缓慢的。
野马气垫艇指挥员的指令，几乎每隔十米就会报一次距离，从而保证气垫登陆艇能够及时调整自身的方向，精准进入。071型登陆舰所担负的使命任务是在战争中实现渡海登岛作战。通过搭载的气垫艇、直升机两栖坦装来实现立体夺岛作战。在这个训练当中，与兄弟单位进行了大量的协同配合训练，通过磨合来实现我们能力的一个提升，从而达到快速立体夺岛作战。根据担负的作战使命任务，我们常态化组织战法训法研究，用研究成果指导训练。在训练中，按照战训一致的原则，围绕仗怎么打，兵就怎么练，牢固树立像打仗一样练兵。针对战争中可能出现的实际情况，我们充分预想预判，研究制定方案，通过训练发现问题，并对方案进行修改完善，从而实现战斗力持续提升。一艘优秀的综合登陆舰不仅要具备优异的登陆投送能力，自身的作战能力也是尤为重要。在071型综合登陆舰的舰首配备着一门76毫米口径的国产舰炮，它可以对岸对海攻击。此外，在对空射击方面，射击精度非常高，能够拦截反舰导弹。装配在船坞登陆舰上的630近防炮是保护登陆兵力的最后一道防线。071型综合登陆舰还装配有非常多的航电雷达设备，包括火控雷达、搜索雷达。我们071型综合登陆舰在作战过程中拦截低空、超低空来袭的固定翼飞机、直升机及掠海飞行的反舰导弹等空中目标，担负本舰对空近程防御作战。其次，具备打击中小型水面目标和对岸打击能力，为登陆作战提供火力掩护。尽管这是一艘身形庞大的舰艇，但它的舰体也尽可能地实现了隐身化，全舰外部线条简洁流畅，没有过多突出物，外形和材料有效降低了红外特征和雷达反射面。071型综合登陆舰的日常训练几乎每天都在开展，经过短暂的休整，他们再次拔锚起航。从综合战力和性能来看，071型综合登陆舰表现非凡，它有较大的空间和较远的航行能力。此外，内部的环境也非常舒适，图书馆、健身房，还有一个非常特殊的区域——医疗区，内科诊疗室、外科诊疗室、手术室、病房、药房、X 线室，可以满足战士们日常的看病需求，还可以在紧急的情况下救治大批的伤员。更为重要的是，它可以根据任务需求来调整内部的设施，整艘船可以改为救灾船、运输船或医疗船等等。071型舰的多功能性，一是乘舰制输送登陆兵及其武器装备，实施快速立体机动登陆作战；二是承担向热点地区输送维和部队撤离侨民，以及向受灾地区输送救灾物资，承担医疗救援的任务。比如今年年初，我舰赴汤加执行人道主义救援任务，就是这种功能的体现。在人民海军的战斗序列中，有这样一款特殊的装备，它犹如未来特技打造的特殊舰艇。当它的跳板快速启动时，巨大的舱门打开，犹如猛兽张嘴，可以吞吐大量的人员和装备。它就是野牛气垫登陆艇。作为一艘艇，它的体量足以和一些小型的护卫舰比肩。
和普通舰艇相比，因为它有着特殊的气垫结构，所以气垫登陆艇不受潮汐、暗滩、登陆障碍及陡坡的影响。当下方的气垫缓慢抬升之后，整艘舰艇离开了地面，便可借助下方的平台陡坡缓缓地滑入水面。当野牛气垫艇行驶到了开阔的水域，由于整艘舰艇一直处于一种不断电升的状态，所以当风浪袭来的时候，它会快速地离开水面，又快速地回落。对于任何船舶而言，水文气象都与着呼航有着非常密切的关联。风流潮汐的变化更是深刻影响着我们气垫艇的出航以及人员的操纵方式、暗滩的底质坡度以及纵深因素啊，因为我们气垫艇最主要的作战使命还是登陆作战，因此对于暗滩我们需要进行重点的研究。我们左右舷的瞭望根是由我们的电航兵以及信号兵担任，这些站位离我们的驾驶人员都非常近。因为航海这项工作它主要跟经验是有很大关系的，我们去过这个海区就会对这个海区有比较深的了解，从最开始我们熟悉海区查这个海区的各项要素，到实际在这个海区登陆之后会对现场进行一个勘测，从而积累经验。气垫登陆艇作为两栖登陆作战的重要投送力量，而野牛则是登陆作战的先锋。几百公里的满载航行距离，几百名人员的承载量，它的各项载荷已经达到了气垫登陆艇的极限。和大型军舰一样，它有着多层的甲板、驾驶舱、动力舱、承载舱，各个系统的配合才能够完成抢滩登陆的任务。我们大队的两栖气垫艇是海军两栖作战的一支这个新型力量，我们称之为叫新作战力量。两栖艇呢，它各有各的作战使用特点，我们为了作战要紧盯科技之变、战争之变、对手之变，而目前我们的一个面临的一个局势要求我们指挥员具备一个复合型的一个军事素养，对我们来讲就是这个要具备多平台，甚至是叫多兵种的一个指挥一个能力，这也是我们支队大队近年来这个推进叫复合型人才军事培养的一个有力的一个举措。这个巨大的舱室就是野牛气垫登陆艇装载重型装备的地方，装载主战坦克、步兵战车都不在话下，但想要让这些重型装备进入，需要一些复杂的计算和排序。在承载舱的两侧就是兵员舱，这里内部的空间比较大，可以容纳数十名全副武装的战士。虽然内部的空间并不狭窄，但是整体比较闷热，同时噪声也比较大。首先，我们艇装载了人员和装备，多样且复杂，随它的技战术性能，合理的定制装卸载方案。中国有句古话说得好，兵贵神速，所以我们的目标就是不断地减少装载卸载时间，从而能够达到使登陆兵和坦装快速冲击上路。野牛在海上航行的巨大动力来源就是三个巨大的风扇，全名叫空气螺旋桨，通过可变螺距的桨叶调节自身的传动速度，就可以使得野牛在行驶的过程当中调整前进的速度。
我们这艘艇这个速度快，运载力大，这个冲单速度也快。在作战的情况下，我们艇长一要负责操艇，还要负责这个作战指挥，还要负责应急处置，所以对我们这个指挥员他的一个应急处置的要求相比之下是更高的。我们想登的地方可能恰恰敌人他也知道我们想登，所以他留给我们的这个登陆的宽度，或者是叫我们叫登陆地域是有限的，这要求我们在这个登陆过程中要非常精准的操纵。野牛气垫艇有多个主机舱，一部分用于给电声提供动力，一部分用于给向前推进提供动力。动力舱的战士们在航行的过程中要克服高温噪声的客观因素，来实时观测里面的情况。野牛气垫艇不仅能装还能打，前甲板上两门六管30毫米的舰炮能够实现对敌方目标进行火力压制和覆盖，拦截空中目标、打击岸上目标、拦截来袭导弹都不在话下。我们艇的主要使命任务是利用自己的速度优势和装载量优势进行快速抢滩登陆，登陆作战必定是联合作战，并不是我们一艘艇的单打独斗，所以在我们冲击上路之前，往往协同力量已经为我们创造了一个较为安全的登陆环境，所以我们艇的主要装备就是用于自我防御，拦截、打击、摧毁敌方岸滩的残留抵抗火力。在艇身两侧是实现电声航行最重要的结构，两侧主要是由群囊以及下方的群趾构成，由于它的硬度较大，强度较高，所以它的抗损能力也是较强的。下方的群囊有较多的圆孔，高压气体可以通过这些孔向下方吹气，来实现气垫艇的电声效果。野牛气垫登陆艇的战士们需要具备一专多能的能力来完成各个站位的操作，这是因为它承载的官兵数量有限，一专多能的战士可以在出现特殊情况的时候来对彼此的站位进行互补。我们这艘艇虽然相比其他水面舰艇体积有点小，但是我们所需要具备的能力可一点不少，从个人训练、站位协同训练到单艇整体训练需要一个过程。我们这艘艇实行的是单更制，也就是一岗一人制，因此一专多能对我们艇员来讲是最基本的要求，而且对专业要求相比其他舰型要求更高，比如说我们电工专业的配电、舱段专业的燃油补给、燃油调配和一些船舶系统的操作使用都可以由一个人完成，或者说在某个人的组织下独立完成。说到气垫艇的这种眩晕感呢，基本上我们所有的艇员他都会经历，如果没有一次两次通过这种恶劣海况的摔打磨练，他没有晕船，没有跨过这个坎，他自己没有战胜自己，那么他还不算一个完全合格的艇员。从我们传统的登陆作战抢滩登陆到现在实现这种立体登陆，是一个跨越式的一个过程。像我们气垫艇它的主要的模式其实就是实现跨越登陆，从岸到岸或者是由舰到岸，把登陆兵力直接送到我们预定的目的地，属于登陆作战中临门一脚，属于踹门的那一脚。作为大型登陆舰的超强搭档，
登陆艇使人民海军具备了由岸到岸、由舰到岸的快速输送能力，实现了由原来的直接抢滩登陆向立体机动登陆的转变。在大型水面舰艇不断驶向深蓝的同时，多种作战力量也在不断提升，海上现代化作战体系越来越完善。我们是作战兵力投送的先锋力量，作为超越登陆的重要载体，快速准确投送作战兵力，并与之密切协同配合，既是我们需要随时具备的打赢能力和时刻锤炼的作战技能，也是我们的职责所在、使命所在。登陆兵的胜利就是我们的胜利。1955年，人民海军使用老旧舰艇和民船舢板载着部队官兵向弋江山岛发起登陆作战。几十年过去了，人民海军精神依旧，装备飞跃式发展。如今的人民海军已经实现了由平面抢滩登陆向三栖立体联合作战的跨越式发展，一艘综合登陆舰就能完成多样化的立体登陆作战任务。综合登陆舰、两栖攻击舰、气垫登陆艇以及更多的传统登陆舰艇，共同构筑起人民海军强大的综合实力。亮剑深蓝，逐梦强军，应大海之约，向深蓝挺进。